我们来看比亚迪，比亚迪持续的往上走高，市值已经逼近1兆人民币，靠的是什么？靠的是比亚迪抢到了6座锂矿山。因为这6座锂矿山呢，不止让比亚迪的股价身价持续的水涨船高，而且拿下了特斯拉的单子。特斯拉单子可不是小单呐、他拿下特斯拉单子就代表宁德时代惨了。您的时代最近的股价为什么疲弱呢？因为单子被抢走了。王解明哦，对，讲到这个电池，大家是很兴奋哦，全世界电池股大家都是要上涨，这是一个非常强烈的一个讯号。但是也不是每只都会涨啊，像宁德时代就很辛苦。好，问题出在什么地方？最近比亚迪真的气势很强哦，它的电池的庄主哦，事实上我们知道，在这个2019年的时候，它是在主要几个电池厂商里面最低的，就这几年异军突起啊，你知道它现在已经把松下跟 LG。这个能源都全部干掉，成为全球第二大的电池的组装组，这个实在是真的很强。第二件事呢，比亚迪的车也卖很好，现在比亚迪的整个股票市值哦，基本上只输给丰田还有特斯拉，基本上已经把福斯给处理掉了，非常的强劲。那当然大家很好奇啊，为什么他那么强？刚刚这个北俊有特别谈到嘛，因为你知道嘛，这个世界就在抢锂电池啊。那事实上他在海外哦，哇不得了啊，他现在在非洲地区哦，基本上是在狂大的布局它的这个锂矿的这个能源哦，你知道它现在已经有几座吗？现在有6座哎，而且呢还在增加当中哦。你知道6座什么概念？表示呢高能量的这个高浓度的这个碳酸锂哦，它现在手上已经握有的是100万吨。好，100万吨什么概念哦？简单一句话哦，就是如果比亚迪按照它现在成长的趋势哦，这100万吨够它10年它的车子需求。所以这底气很强啊。那当然我觉得最强的部分应该要归到在2020年的时候，3月份它出产了一个很特别的东西，叫做刀片电池。我想在粉圈节目里面已经谈到这个刀片电池非常厉害，很厉害。对，因为它根本就不需要模组，所以它可以省掉30%的空间，所以它成本会非常降低。好，那为什么投这个刀片电池呢？其实原因是因为哦，这个特斯拉现在啊有个小问题，就是它的 Model Y 啊是越卖越贵，之前出来的时候27.6万人民币，现在已经飙到31.69万人民币，如果再涨上去的时候还有完没完呢？那问题就是因为这个马斯克就说一句话，电池将来的成本太高了，它必须有这个压力调高这个价钱。所以马斯克如果选择跟比亚迪买刀片电池，它成本足足降30%。降三成，那宁德时代不是完蛋了吗？对啊，所以正好我们等会宁德时代就好好谈。所以这个事情让比亚迪气势很强。我这样讲啊，如果连特斯拉都用了这个比亚迪的刀片电池的话，那你觉得欧系大厂是不是要跟着做呢？因为现在欧系大厂也在寻求这个成本降低、速度更快、然后能量更大的电池啊。你知道刀片电池如果组装好的时候，可以出现200kW 的这个超强的发电能量。好了，这些讯息当然就让这个比亚迪非常开心哦。那比亚迪曾经讲一句话，他说：“这世界呢就这样子啦，慢鱼要给快鱼吃啦。”不是大鱼吃小鱼啊！他说慢，天下武功，天下武功唯快不破，懂吗？所以是快鱼吃慢鱼。但问题来，你为什么突然讲出这句话呢？你的慢鱼是谁嘛？当然是您。对啊，这是谁？是松下还是 LG？ 当然不是啊，当然是他的这个最大敌人宁德时代嘛、哦！那因为宁德时代呢，我们要说一句话，宁德时代一上市的时候，股票就逼近兆元哦，最高到1.6兆元。可是你看最近股票，真的是跌的是很惨哦。好，那到底为什么这个宁德时代这么的可怜呢？好，我们先说一下，其实宁德时代到目前为止还是全球最大的电池供应商哦。他们2021年总共卖了1356亿人民币，这数字非常惊人。那这个数字呢，这代表什么意义呢？如果今天比亚迪会瓜分它市场的时候，你知道瓜分比例是多少吗？因为特斯拉跟这个宁德时代买了它10%的这个能量。那也就是说呢，你有这个100多亿的这个钱要被人家赚走，那被谁赚走？当然就是被特斯拉，而且以后会不会赚更多呢？所以回来这件事情，现在宁德时代问一个问题是，他到底在是不是这个我们说比亚迪的对手？可是呢，事实上啊，最大的问题是他自己啦。为什么他股价最近跌跌不休哦？那我们知道，其实在这个镍的买家啊，他们在买镍的时候怕跌价有损失，他通常就会放空，好来保住它价格稳定。那以这个我们说宁德时代这么大的镍来说，它是避险，对，它是避险，很正常嘛。但是你记得今年3月份有个妖孽事件吗？那时候的镍涨这么凶，所以换个角度来说，只要你有多扎空的
部位你就被嘎到不行，有没有？那你知道那一次的损失有多惊人？账上损失高达17.87亿人民币，这是什么数字？这数字等于比他一年的所得15亿还要更多。所以换个角度来说，光光在镍的空单就几乎赔掉他一整年的获利。没错，当然啦，林德实在是说一句话，大家不用紧张啦，因为这个约好要到第二季结束才结算啦。好，所以我现在账上去表列，你们不要担心亏损。但问题来了，现在镍价还是没有很低啊，那你这个账上损失可能估计至少也是15亿起跳，那15亿把你的利润就吃掉了。那你越挂在账上，你越不把这个事情给实现，大家又担心你啊，股票就要抛售了。那当然，最后一件事情是我们说的，在抢夺矿的部分，它动作太慢了。它真的是慢鱼，慢了。我们来看这个，没错、当时引发非常轰动的一则新闻是，他跟赣锋锂业在抢矿，结果以宁德时代财大气粗的这家公司，竟然抢输人家了。没错，事实上在比价过程当中，有时候他一手软就被标走了。你知道这个赣锋锂业它不是省油灯哦，它事实上呢，在这个我们刚才讲说，比亚迪有100万吨嘛，事实上你知道赣锋锂业在阿根廷一个矿场，你知道它的产量，这个矿场总产量是多少吗？812万吨。哇，这简直是惊！那你知道他有812万吨的时候，他口袋都是现钞哦。他现钞的时候就开始在阿根廷，在这个其他的地区开始抢矿业，那怎么办？现在已经看到比亚迪坐有锂矿，可是你宁德时代将来要养人鼻息，所以这个人家想说，糟糕，这个世代在改变了。好，所以我们回到上一章来看，在抢矿的这件事上呢，显然宁德时代是一条鳗鱼，难怪比亚迪意有所指的说，这个时代是快鱼把鳗鱼给吃掉了。那我们来看它的市值，确实快要被吃掉了。黄色的是宁德时代的市值，因为股价在刚刚揭名单，我们看到它的股价是一路往下走的，所以当然它的市值也往下走。但比亚迪最近的股价非常强势，让它的市值往上攀升，来到了将近1兆人民币，所以几乎已经快要逼近宁德时代，不排除后续有可能会出现黄金交叉。所以我们来谈谈比亚迪。比亚迪事实上已经是中国的电动车王了，排除掉特斯拉，它是中国销售第一名的电动车。它的电动车厉害吗？那在最近呢，它出了一款车，这款车听说，当你看到它，你就会爱上它哦。它的名字叫做千山翠哦，汉 EV。为什么这么说？你看它的车子哦，非常的沉静，而且事实上也不简单，的工法非常困难。它把玻璃砂跟各种颜料去把它做混合的一个，就是搭配。所以在那种夜光下哦，它会展开那种所谓的那种深蓝的诱惑，就是它的颜色非常的美。所以给人家感觉是，你卖到32.98万元，我还是想要比特斯拉，想买你这个车子。那更不用说它内装，基本上已经最新的这种大银版了，而且实际上坐进去的时候，你会觉得非常的沉稳。为什么特别讲一件事？因为特斯拉做汽油车哦，在中国是被大家嫌的，没想到电动车让它翻身。这款车现在呢已经出厂，而且据了解订单非常的凶猛。所以换个角度来说，他现在有电池这么多获利的时候，他开始把很多的时间放在他的车子的发展。所以我们这样讲，下一次你看到说他单月卖到20万辆车，你不要觉得意外。那千山翠确实蛮好看的哈，千山翠那个颜色好漂亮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比亚迪概念股以及特斯拉概念股到底现在谁会胜出？来，汪老师，现在在中国市场，比亚迪卖的比特斯拉好，是，但是累积数字还是特斯拉比较厉害。好，我觉得现在为什么比亚迪创新高？我觉得有三个题材，第一个是晶片荒开始缓解了，好，第二个是中国的新能源车下乡，第三个是解封以后大家都出来玩了，对，是不是上海解封的时候半夜大家在塞车？那大家觉得哇，塞车好爽哦，好，那是唯一的一个塞车很开心的一件事。所以我们这六档的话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车用的比例。好，车用比例第一个是胡联，它是做全台湾第一大的汽车连接器的一个厂商，这个是比例高的，对，100%是汽车。然后呢，第二个是智深科，它60%。然后呢，第三个是台半，它25%。那茂联呢？茂联好像是特斯拉的概念股，实际上它的一个车用比例只有17%，只有17%。对对对，它最主要是工业跟医疗为主，不过它营收也是很好。那当然，智深的话，它最主要是做键盘，还有一些光学跟声学零件，所以它切入特斯拉也只有13%。Uh-huh. 那康舒的话，它只有个位数，然后它的是做充电桩。对，所以它的一个均线空头，所以我觉得这一
这一档我们就暂时不考虑。那这里头谁最有机会呢？那康苏的话，它只有个位数，然后它的是做充电桩，对，所以它的一个均线空头，所以我觉得这一档我们就暂时不考虑。那这里头谁最有机会呢？这里头最有机会，我觉得会是智深科。智深科，我们来看一下4551啊。对，智深科。好，智深科最主要它为什么会这样子？因为它原本它看起来像做了一个头，哎，有一点像啊。对，最主要它是因为它是从底部这边也是一个底部起涨。对，我们刚刚讲到底部起涨，然后呢涨了第一波压回，就智深科你可以观察，如果它在这边再出现一个红 K， 我觉得可以去做介入。而且它其实也是有突破这条线，好，这个可能是半年线。黄色的是季线，黄色季线，它已经有突破季线了，所以它其实有转多的趋势。所以我们可以回到刚刚的那些个股来看，回到公司为什么不选择胡联？你看胡联也是强势啊，胡联非常强势，它从100块涨130，可是我们要去担心一件事，就是它会回档，因为智深科已经回档了。已经先回档过了。因为胡联如果它回档，会变成原本的台半，台半从65涨到93。那它一回档，可能回档到这边，然后盘整了半年，盘整了2个月，所以我们如果，所以我们要在强势股里头找，对，如果先回档过的，对，所以如果要选，当然首选是胡联，因为胡联很高，所以要等它压回来。那智深科已经是先压回来，所以首选当然就是智深。